99%的剪辑新手都不知道的真相。新手最快的进阶路径根本不在画面，而在声音。这不是经验之谈，是有科学依据的。人脑接收视频情绪1半以上的感知全部来自声音。你以为观众在盯着你的画面看，其实他们全程在靠听感捕捉视频的情绪、节奏和氛围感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画面普通的视频，靠着绝佳的音效搭配，质感直接翻倍，轻松出圈。但绝大多数新手都卡在了音效衔接上，大家处理2段音乐切换时，只会用最基础的淡入淡出，结果要么衔接生硬，断层严重，要么氛围感全无，高级感直接归零，剪出来的视频永远平平无奇。其实不用复杂的混音技巧，不用精通乐理，新手只要掌握一个万能音效公式，就能搞定90%的视频配乐衔接问题，零基础也能直接上手。这个公式超级简单，只要你会打字就能学会。在音效库精准搜索 Riser 切割音效，加 Hit 重音音效，再叠加轻微的环境音。简简单单3层音效叠加，瞬间补齐视频声音层次，摆脱单薄平淡的听感，专业感直接拉满。我猜90%的新手都踩过这个致命误区，找音效只会无脑搜中文关键词，比如刷转场、特效，随便找一个就塞进视频里，最后出来的效果极其违和，音效和画面音乐完全脱节，节奏混乱，看着廉价，这也是你的视频不出彩的核心原因。真正专业的剪辑师从来不用中文瞎搜音效，掌握这套精准搜索方法论，你也能调出院线级质感的音效搭配。核心逻辑只有一步，先写你想要的音效情绪状态，形容词再翻译成英文，搜索精准度直接碾压中文搜索。给大家整理了一套新手必存的高频实操关键词，直接抄作业就行。空档氛围 Whoosh， 上升起势 Riser， 轻快转场 Switch， 强力重音 Height， 下沉收尾 Fall。光有关键词还不够，搭配场景用对才是精髓。分享几组我自用的万能音效组合，适配绝大多数剪辑场景。1 Riser 加 Hit， 适配人物画面初次登场，强化气场，瞬间抓住观众眼球。2 Riser 加 Whoosh 加 Hit， 打造音乐骤停卡点停顿效果，制造反差张力，拉高视频节奏。3 水滴音加 Symbol 茶边音效，适配界面互动细节回应场景，细腻不突兀。4环境音加 drums 鼓点，前期铺垫氛围，轻松打造悬疑沉浸式质感。为了让大家不用到处找素材，从零摸索，我整理了一套全套自用精品音乐音效素材库，涵盖转场、卡点、氛围、重音、环境音等所有常用类型，全部适配短视频剪辑需要的小伙伴。直接弹幕扣剪辑音效自取，无偿分享给大家，帮你快速提升视频质感，少走90%的弯路。